荣耀发财快报，大仙什么都知道。Hello， 各位小伙伴们，大家好，我是张大仙。前两天白起承诺刚登陆体验服，这新衣服还没穿热呢。结果2月18日刚登陆体验服3天的白起就迎来了第一波加强，这可就有意思了。我们赶紧来看看吧。那之前我们就看到过很多小伙伴说啊，新版白起的一技能需要蓄力，岂不是很容易被打断？那不是实打实的削弱吗？哎，这18号的更新中啊，就给白起的一技能新增了优化效果，即使被打断了，也仍然可以放出一技能，正常造成伤害和回复。这下小伙伴们就没有什么好担心的了吧？啊，这一技能啊，只要开始蓄力，就必定能放出来，差别就在于放出来了到底是几档电风扇了。啊，本来我想说啊，这一波改动下来，应该没有人说它弱了吧？但可惜的是，我体验服实测了一下，发现一技能确实能100%放出来了，但是说好的3倍。伤害却 bug 了，续麦也没有3倍伤害，这波 bug 赶紧修复吧，太影响体验服新版白起的体验了。另外啊，除了新增一技能不会被打断的优化效果外，还又一次修改了白起的被动治疗效果，提升将不局限于自己的技能，同时还移出了召唤师技能无效的说明文字，也就是说满能量白起开治疗依然会获得3倍收益。这还没完，大招也新增了放大后直接满能量的设定啊，其实说白了就是把老版白起大招期间治疗效果翻倍变成了满能量常驻模式啊，这一波应该就很好理解了吧。我顺便还测试了一下新版白起在有前摇后是否可以大闪啊，我实际测试后发现啊，大闪确实是可行的，不过当前体验服白起大闪后仅有伤害和嘲讽会在闪现后的位置，白起的本体却会回到大招最初的落点，而不是闪现后的落点。哎，但这并非完全是坏事，一是因为敌人还是会吃到你的大招的嘲讽朝你攻击，15级的白起恰好可以利用嘲讽时间的蓄力一技能靠近；二则是假如被嘲讽的职业是近战啊，他们会因为 A 不到你而自动朝你的方向走位，你可以利用这一点形成西施式回拉控制，这会不会是未来新版白起的新控制技巧呢？啊，聊完了白起啊，我们来看看18号体验服更新中另一位猛将伽罗。好家伙，伽罗大招的90%减速被削减为了50%，但是大招法阵关闭时或自动消失时，法阵内敌人会被沉默0.5秒。对，和二技能的沉默0.5秒完全一致，伽罗成了首个带双沉默技能的射手，一手沉默给辅助反应时间，帮伽罗逃生，我觉得还是有点作用的啊。不过减速效果削减应该是让伽罗的输出空间有所下降啊，毕竟开启一技能时伽罗自身移速也会下降，输出距离就这么多，敌人移速提升，那么伽罗就需要进行更多的移动，算是稍微降了一点伽罗的输出频率吧啊，但也就是一点点了啊。我感觉啊，获得双沉默的伽罗会不会在开大后反而使部分刺客不敢轻易的进入伽罗的绝对领域呢？毕竟谁家的射手自己一个人待着都有辅助帮忙的啊，伽罗大招一开冲进去被沉默，辅助跟一手控制伽罗拉开距离，绝对要被射得满头包，是否真的会如我所说就有待进一步观察了啊。最后啊，来看看峡谷最惨的两位陀螺钟无艳和刘禅吧。本来这两位在正式服中即使被东皇大招吸住也不会打断大招，而18号体验服更新后压制效果会正确打断他们大招了，两位陀螺再也不能快乐的旋转了，可太惨了。那王者荆刀谁为风，鱼与大仙都得懵，我是大仙，我们下期再见。虎牙688每晚7点半咱们不见不散。